到底是什么样的美食让大家这样大排长龙呢？现在就跟着关关的镜头去看一下吧。今天来到南门市场，合欢刀削面是这里必吃的美食之一。看着老板熟练的削面手法，就已经让我食指大动了。这碗番茄煮牛肉面，肉片跟一般的红烧牛肉不一样，他加的是番茄炒肉片。刀削面的口感更 Q 弹，制的豆豉辣椒是一定要加的。汤头清甜，有番茄的酸味，肉片软嫩，是好吃的口感。我不是吃播，但这家的牛肉面我推了，大家有机会去南门市场可以来吃跨买哦。